很多人从小听到大的神话，都把女娲造人说得无比神圣、无比宏大，仿佛创世女神抬手之间，便凭空孕育出万千人类，是一场极尽璀璨、毫无瑕疵的洪荒神迹。但今天我要告诉大家一个颠覆所有人认知的真相：我们流传千年的女娲造人，根本不是什么高高在上的创世伟业，从头到尾，这都是一场温柔神明因为太孤独、太舍不得这片荒芜天地，亲手打磨出来的治愈手工活。更离谱的是，我们每一个人类根本不是天道孕育的生灵，本质上全是女娲亲手捏制、晾晒、打磨、赋予生机的洪荒手工泥人。那些古籍里一笔带过的团土造人，化身万物，藏着的根本不是神迹的威严，而是一位洪荒唯一的神明，千万年无人陪伴，无人倾诉，独自熬过漫漫长夜后，最笨拙、最真诚的温柔。很多人觉得神话里的神明都是无所不能、无欲无求、高高在上的，可真实的洪荒岁月远比我们想象的枯燥残酷。开天辟地之后，清气上升为天，浊气下沉为地，山川隆起，江海奔流，天地初具雏形。可整个洪荒世界是彻彻底底的死寂，没有风声笑语，没有烟火生机，没有草木摇曳的细碎动静，更没有生灵奔走的鲜活气息。亿万万里的山河，只有无尽的云雾、呼啸的长风、沉默的山石，从头到尾连一丝温度都没有。而女娲就是这片死寂天地里唯一的存在。她没有惊天动地的使命，没有称霸洪荒的野心。从诞生的那一刻起，她的日常就是日复一日，看着一成不变的山河，听着永不停歇的风声，独自站在天地之间，连一个说话的人都没有。我们现代人觉得孤独，顶多是下班回家没人做饭，周末没人结伴出游，朋友圈没人点赞。可女娲的孤独是跨越亿万年的极致荒芜。她看过千万次日出日落，看过亿万次潮起潮落，山河岁岁不变，天地日日相同。漫长的岁月磨平了所有新鲜感，只剩下无边无际的空落。她试过和山川对话，山川只会沉默伫立；他试过和江海闲谈，江海只会奔流不息；他试过追着长风奔走，长风转瞬即逝，从不为谁停留。偌大的洪荒天地，万物皆是静物，唯有他一人是鲜活、清醒、有情绪、有思念的生灵。久而久之，这份沉甸甸的孤独就成了他心底解不开的执念，也是后来女娲造人最真实、最隐秘的初衷。他不想再做这片天地里唯一的旁观者，他想要一群鲜活的同伴，想要这片冰冷的山河拥有温热的烟火气。很多古籍轻飘飘写了4个字：团土造人，简简单单，仿佛只是随手为之的小事。可真正的造人工序是一套无比严谨、温柔到极致的手工工艺，每一步都藏着女娲的用心，每一道工序都对应着我们每个人与生俱来的性格、温度与命运。最初刚开始造人的时候，女娲完全没有流水线的概念，也不求数量，不求速度，她纯粹是带着满心的期待与温柔，把造人当成了治愈自己孤独的专属手工爱好。每一个人都是她精雕细琢的孤品。造人的第一道工序是择土。女娲走遍洪荒万里山河，舍弃了干枯僵硬的死土，舍弃了掺杂碎石杂质的裂土，专门挑选山川深处被雨露滋养万年的温润黄土。这种黄土最细腻、最柔软，不含一丝杂质，摸起来带着天地晨露的微凉温度，是整片洪荒最有灵性的土壤。他知道泥土的质地会决定生灵的本心，所以他从不敷衍，一寸一寸筛选，一粒一粒挑拣，绝不允许半点粗糙瑕疵，生怕造出来的生灵本性蒙尘，心性荒芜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所有人的骨子里都天生带着温柔与坚韧，扎根大地，热爱生活，因为我们的本源就是被天地雨露滋养过的温柔沃土。第二道工序揉泥，也是最耗费心力、最考验耐心的一步。普通人捏泥巴随便揉成团就草草了事，可女娲揉泥揉的是千万遍的细腻与真诚。她将甄选好的黄土盛入干净的石盆，引入山间最清甜的泉水，一点点浸润，一点点调和，水量不多不少，刚好让泥土柔软软糯，温润适中，不结块，不粘手。
之后便是无休止的揉捻，他的神明之手没有丝毫神力敷衍，完全像人间最细心的手艺人，反复按压，反复揉搓，反复折叠，一遍揉去泥土的生硬利器，两遍揉出泥土的温润灵性，百遍千遍之后，原本普通的黄土变得细腻绵密，温润通透，自带淡淡的草木清气与山河暖意。而这道揉泥工序也悄悄注定了每个人的初始底色。揉泥次数极多，揉得极致均匀细腻的，日后心性纯粹，温柔善良，待人真诚，通透豁达，很少有偏执阴暗的心思，揉泥稍快，纹理略有参差的，日后性格鲜活，棱角分明，敢爱敢恨，洒脱热烈，自带独一无二的个性锋芒。没有任何两个人的泥土纹理是完全一样的，就像世间没有完全相同的两个人。我们每个人的独一无二，从被揉制的那一刻起，就已经被神明亲手注定。第三道工序，塑形。揉好泥土之后，女娲便开始细细勾勒人形，没有模板，没有范本，全凭自己心底对美好同伴的想象，一点点雕琢打磨。她先捏出圆圆的头颅，代表生灵的思想与共情，希望我们能感知冷暖，懂得悲欢，学会热爱。再捏出挺直的躯干，代表生灵的风骨与底气，希望我们顶天立地，心存善意，立身端正。最后细细捏出四只手足，希望我们能奔走山河，触摸天地，亲手创造属于自己的美好。最细节、最温柔的地方在于，女娲塑形从不用蛮力，遇到棱角粗糙的地方，她不会粗暴抹平，只会用指尖轻轻摩挲，慢慢打磨。遇到比例失衡的地方，她耐心微调，反复修正。每一个眉眼的弧度，每一寸躯体的线条，都是她精心设计的成果。最初的第一批人类，每一个都身形舒展，眉眼温柔，心性纯粹，是真正意义上的神明孤品，更藏着一个没人发现的温柔设定。女娲在塑形时，会下意识按照自己心底最温暖的期许微调模样，所以世间所有温柔善良、心怀暖意的人，眉眼间都藏着一丝相似的澄澈，那是神明最纯粹的温柔印记。第四道工序，阴干定型。塑形完成后，女娲不会立刻赋予生机，她会把这些泥人轻轻摆在向阳的青石之上，避开烈日暴晒，避开狂风暴雨，让他们在温柔的清风暖阳中慢慢阴干，静静沉淀。急速暴晒的泥土会干裂易碎，仓促催生的生灵会心性浮躁，唯有慢慢沉淀，缓缓成型，才能拥有稳固的本心与坚韧的生命力。这一步也对应了我们的人生底色。那些年少沉稳、懂得沉淀的人，心性更加坚定从容，遇事不慌，立身安稳；而那些急于求成、心浮气躁的人，就像被烈日急烤的泥人，容易开裂，容易迷茫，容易在风雨里慌了阵脚。所有的成长从来都需要时间沉淀，神明造人尚且如此，何况我们凡人。最后一步，也是最关键的一步，是吹气复灵。当泥人彻底阴干，形态稳固之后，女娲会俯身低头，对着泥人的眉心轻轻吹入一口鸿蒙清气。这口气息不是什么磅礴神力，而是她自身的神识、温柔与期许。清气入体，原本僵硬冰冷的泥人瞬间拥有了温热的血脉，跳动的心跳，鲜活的灵魂，拥有了感知喜怒哀乐、体验人间冷暖的能力。第一批诞生的人类睁开眼睛的那一刻，眼里满是澄澈懵懂，好奇地打量着身边的山川天地，温柔的创世女神那一刻的洪荒，第一次有了细碎的呼吸。鲜活的动静，亿万年来死寂的天地，终于有了人间烟火的雏形。那段时间是女娲最快乐的时光，也是洪荒天地最温柔的岁月。不用守护天道秩序，不用应对洪荒劫难，不用承受无尽孤独，他每天的日常就是揉泥、塑形、晾晒、复灵，安安静静做自己喜欢的事。看着一个个鲜活的小生命站起来、跑起来、笑起来，围着他的身边嬉戏打闹，叽叽喳喳说着懵懂的话语。荒芜的山河终于有了生机，冰冷的天地终于有了温度。
那个独自熬过亿万年孤独的神明，终于在这片天地里拥有了属于自己的热闹与陪伴。可温柔的美好终究抵不过时光的流逝和需求的增长。第一批手工孤品人类诞生后，飞速在大地上繁衍生长，慢慢学会采摘果实，搭建茅屋，结伴生活。洪荒大地太过辽阔，万里山河依旧空空荡荡，山川依旧寂寥，远远望去依旧是大片大片的荒芜。零星的人类聚落根本填不满这片天地的空旷。女娲看着孩子们奔走的身影，看着大片依旧荒芜的山河，心里生出了新的期许。她想让整座洪荒都铺满烟火，让每一寸土地都有生灵栖息，让天地再也没有极致的荒芜与孤独。可纯手工精雕细琢的效率实在太低了，从前一天细细打磨，只能做出寥寥数个泥人，每一个都耗费大量心神与时间。如果一直保持手工孤品的节奏，想要填满整片洪荒山河，恐怕要再耗费亿万年时光。于是这位温柔的创世女神第一次放下了手工匠人的精致执念，被迫开启了洪荒打工人的量产流水线模式。我们神话里一笔带过的甩泥造人，根本不是神明敷衍了事，而是女娲为了让人间快速热闹起来，不得已开启的批量劳作，背后全是打工人的疲惫与辛酸。为了提高造人效率，女娲特意寻来柔韧坚韧的洪荒古藤，褪去多余枝叶，打磨得温润顺滑，做成了一根专属造人藤条。它不再一点点揉土，一点点塑形，而是将备好的温润沃土聚成一堆，盛入宽大的石槽之中，加水调和成细腻均匀的泥浆，随后手握藤条，蘸满泥浆，抬手奋力向空旷的大地挥洒。每一次抬手，每一次甩落，漫天泥点纷纷坠落，落地成形，御风定型，千千万万的人形轮廓瞬间铺满大地。曾经一天数个的精雕细琢，变成了一瞬万千的批量产出，造人的效率直接翻倍，荒芜的大地瞬间被无数鲜活的生命填满。但没人知道，看似潇洒利落的甩泥造人，背后是无尽的疲惫与辛苦。大家都是打工人，应该都懂这种感受。长期重复同一个机械动作，手臂会酸胀，肩膀会僵硬，腰背会酸痛。女娲也是一样，她不是不知疲倦的机器，她是有血有肉、有感知、会疲惫的神明。日复一日，不停歇的蘸泥、甩动、抬手、挥洒，千万次重复相同的动作。她纤细的神明手臂，日复一日酸胀发麻，肩膀僵硬的难以转动。指尖常年浸泡在泥浆里，被泥土水分浸润的发白发皱，布满细碎的疲惫痕迹。从前精雕细琢的时候，他会耐心打磨每一个细节，享受造人的温柔过程。可流水线量产之后，他每天从晨光微亮劳作到暮色沉沉，日出而作，日落不息，连片刻的休息时间都少得可怜。累到极致的时候，他就撑着膝盖缓缓起身，轻轻甩动酸胀酸痛的手臂，抬手擦去额角的细密汗珠，看着脚下密密麻麻不断成型的人类，明明身心俱疲，眼底却依旧藏着温柔笑意，没有一丝抱怨，一丝敷衍。很多人误会流水线造出来的人类都是神明敷衍的产物，不如第一批手工人类珍贵，可真相根本不是这样。无论手工精捏的孤品，还是藤条甩出的量产，所用的泥土依旧是他万里甄选的温润沃土，所沾的泉水依旧是山间清甜的灵泉，所附的灵气依旧是他倾尽心力的鸿蒙清气。他只是加快了速度，简化了工序，却从来没有降低过对生命的诚意与温柔。唯一的区别仅仅是手工精捏的人类眉眼更精致，心性更纯粹，命运更顺遂，生来自带温柔 buff， 一生安稳平和，少经风雨。而藤条甩出的人类形态略有参差，心性略有棱角，性格更加鲜活多元，有倔强，有执拗，有喜怒哀乐的浓烈情绪，一生会历经风雨，打磨心性，在挫折中成长，在磨砺中通透。没有高低贵贱之分，只是神明赋予了世间两种不同的人生底色，一种温柔顺遂，一种滚烫坚韧，共同拼凑出鲜活完整的人间百态。量产造人的日子，女娲彻底活成了洪荒最敬业的打工人，没有假期，没有休憩，没有摸鱼，全年无休，日日劳作。
有时候累到极致，他也会坐在青石上短暂歇息，看着脚下密密麻麻的人类，忍不住轻轻叹气，小声和自己吐槽，偶尔也会对着虚空自言自语，活脱脱一个疲惫又可爱的打工人。他会揉着酸痛的肩膀喃喃自语，说早知道造人这么累，当初就不该一时兴起开启这个大工程，现在好了，摊子越铺越大，根本收不住手，只能硬着头皮继续干活。可吐槽归吐槽，疲惫归疲惫，他从来没有真正停下过脚步。只要看到大地上的人类奔跑欢笑，烟火渐起，所有的疲惫都会瞬间消散，所有的辛苦都变得值得。他嘴上抱怨着工作量太大、太累、太辛苦，手上却从来没有敷衍过半分，依旧认认真真完成每一次挥洒，尽心尽力赋予每一个新生命鲜活的灵魂。这大概就是最温柔的神明，嘴上藏着打工人的无奈，心底藏着对世间万物的偏爱。等到洪荒大地终于铺满人烟，山河之间处处有聚落，处处有烟火，造人的浩大工程才算真正落下帷幕。彻底完工的那一刻，女娲长长舒了一口气，整个人直接瘫坐在青石崖边，浑身酸痛，疲惫不堪，手指粗糙干涩，手臂酸胀无力，亿万年来从未疲惫的神明。第一次体会到极致的劳累，他静静坐着，俯瞰着脚下焕然一新的洪荒大地，眼底满是欣慰与温柔。曾经死寂荒芜、毫无生机的天地，再也看不到半分落寞。漫山遍野都是鲜活的人影，山谷间回荡着孩童的嬉笑，大人的闲谈，田野间慢慢长出草木庄稼。江河畔处处是生灵奔走的痕迹，细碎的烟火，一点点铺满了万里山河。从那以后，女娲终于不用再日夜劳作，辛苦造人，开启了坐在云端悄悄观察人间的摸鱼养老日常。他常常独自坐在最高的云巅之上，藏在轻柔的云雾里，安静俯瞰人间烟火，像一个默默守护孩子的大家长，悄悄看着自己亲手创造的孩子们在大地上认真生活，努力生长。人间的所有细碎美好、琐碎日常，都被他悄悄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，成了他漫长岁月里最治愈的风景。云端的日子清闲又温柔，偶尔也会多几分趣味。洪荒天地并非只有女娲一位神明，还有少数执掌山川、风雨、日月的先天神奇。最开始，一众神奇都不理解女娲的执念，纷纷打趣她、调侃她，时不时和她斗嘴甩锅，成了洪荒独有的神仙群像日常。有执掌山川的山神笑着调侃说，女娲实在太闲，好好的尊贵神明不当，非要天天蹲在地上捏泥巴甩泥浆，把自己搞得满身尘土，疲惫不堪。放着逍遥自在的神仙日子不过，偏偏给自己找罪受。有执掌风云的天神跟着附和，吐槽女娲格局太小，神明当以守护天地秩序、执掌洪荒法则为己任，偏偏执着于这些渺小脆弱的凡人生灵，耗费无尽心神精力，实在是得不偿失。每次听到同伴的打趣吐槽，女娲都不生气，只是坐在云巅，笑着摇摇头，依旧温柔地俯瞰着人间烟火，轻声反驳他们。他说，山川永恒，风云不变，千万年都是一成不变的模样，看似逍遥自在，实则只剩无尽荒芜。天地最美的风景，从来不是永恒不变的山河风光，而是生生不息的人间烟火，是转瞬即逝却岁岁重逢的鲜活生机。一众神奇听完，依旧半懂不懂，依旧偶尔打趣他，却再也没有否定过他的选择。闲暇无事的时候，他们也会跟着女娲一起坐在云巅，悄悄俯瞰人间，慢慢看懂了那些渺小生灵的可爱与坚韧，也慢慢读懂了女娲心底的温柔执念。他们看着人类迎着朝阳下地耕耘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用笨拙的双手开垦土地，播种希望，看着人类围着篝火群居闲谈，分享食物，彼此陪伴。用最朴素的温情温暖彼此的人生，看着孩童追逐打闹，老人安坐闲谈，岁岁年年，生生不息，把荒芜的人间经营得温暖热闹，烟火璀璨。神仙们也渐渐有了不一样的感慨，偶尔会互相打趣甩锅，说难怪女娲甘愿辛苦造人，这群凡人虽然寿命短暂，力量微弱，却有着神明没有的鲜活与热烈。神明亘古不变，永恒长生，
却永远体会不出人间岁岁年年的温情，生生不息的美好。有时候看到人间遭遇风雨灾害，山河动荡，神奇们会下意识想要出手相助，嘴上说着只是顺手为之，不想让女娲的心血白费，实则早已悄悄心疼起了这群笨拙努力、认真生活的凡人。这群高冷的先天神奇，慢慢被人间烟火治愈，被温柔的人类打动，默默成为了守护人间的隐秘力量，和女娲一起守护着这片来之不易的鲜活天地。云端的岁月安静又漫长，女娲就这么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静静俯瞰着人间，默默守护着自己的孩子们。她看着人类从懵懂野蛮慢慢学会耕种，学会建造，学会礼义，学会温柔，看着人间从零星烟火慢慢变成万家灯火，遍地繁华。她见过人间的风雨苦难，离合悲欢，也见过人间的温柔善意，赤诚温暖。他看着一代代凡人从新生到老去，从懵懂到成熟，短暂的一生匆匆落幕，却永远热烈，永远真诚，永远向阳而生。在漫长的守护岁月里，女娲一直默默付出，无私给予。她给人类山河大地、草木生灵、风雨雨露，给人类生存的根基、生活的希望，从未奢求过任何回报。在所有神明乃至天道的认知里，人类渺小卑微，寿命短暂，只能一味接受神明的馈赠，根本没有能力，没有资格回馈创世神明分毫。神奇们都觉得女娲的所有付出都是单向的施舍，单方面的温柔终究得不到任何回应。可他们谁也没有想到，最极致的温柔从来都是双向奔赴，最动人的回馈从来都藏在最朴素的人间烟火里。那是一个再寻常不过的暮春时节，风暖日柔，草木繁盛，人间万物欣欣向荣。彼时的人间已经度过了无数代岁月，人类早已褪去了最初的懵懂蛮荒，学会了耕耘劳作，感恩珍惜，心底藏着最纯粹的善意与赤诚。那日，女娲依旧如常，独自静坐在云巅云雾之间，静静俯瞰人间烟火，神色温柔淡然，看着脚下岁岁如常的山河人间，心境平和安然。身边的神奇依旧在闲谈打趣，调侃他守护人间亿万年，终究是一场单向付出，无谓执念。就在众人闲谈说笑之际，大地上发生了一件颠覆所有神明认知，瞬间戳破所有高冷伪装的小事，一件渺小却足以治愈神明亿万年孤独的小事。人间村落里，一群刚刚学会嬉笑奔跑、懵懂纯真的孩童，在山野间追逐嬉戏、踏青游玩。春风拂过山野，漫山遍野的野花尽数绽放，姹紫嫣红，清香四溢。孩童们天真烂漫，无忧无虑，穿梭在花丛之间，采摘一朵朵盛放的野花，编织成一个个简单朴素却格外精致好看的花环。他们不懂什么创世神迹，不懂什么神明威严，不懂什么天道法则。他们从小听着祖辈流传的故事，知道天上有一位温柔的女神，亲手创造了人类，默默守护着人间，给了他们山河大地，烟火人间，安稳生活。在所有大人的心里，神明是高高在上、遥不可及的存在，只可敬畏，不可惊扰。可在天真懵懂的孩童眼里，神明不是威严的创世者，而是温柔守护自己、陪伴自己的亲人。孩子们捧着亲手编织的花环，扬起稚嫩的小脸，望向高高的云端，眼神澄澈，满心虔诚，用最软糯、最真诚的声音，轻轻呼唤着女神的名字。他们不知道神明身在何方，不知道神明能否听见自己的呼唤，只是凭着心底最纯粹的感恩，认认真真一字一句地诉说着心底的谢意。他们谢谢女神给了他们大地栖息，谢谢女神给了他们烟火生活，谢谢女神让世间有温暖、有陪伴、有光明。话音落下，一群孩童踮起脚尖，用力将手中最漂亮、最精致的花环轻轻抛向高高的天空。微风拂过，承载着无数孩童赤诚谢意与温柔心意的花环，顺着长风缓缓升空，缓缓飘荡，穿过层层云雾，越过漫漫长空，最终轻轻落在了女娲的肩头。那一刻，云巅之上瞬间寂静无声，所有闲谈打趣的神奇瞬间收敛了笑意，静静伫立在云端，满眼震惊，难以置信。
他们活了亿万年，见过天地浩劫，见过山河倾覆，见过神迹万千，却从未见过这样渺小、朴素却滚烫赤诚、直击人心的画面。而一直温柔淡然、不惊不扰的女娲，在花环落在肩头的那一刻，整个人彻底怔住了。她低头静静看着肩头朴素的花环，花瓣娇嫩，清香袅袅，是人间最普通的野花，是世间最渺小的馈赠，却是她亿万年创世岁月里收到过最珍贵、最滚烫、最独一无二的礼物。亿万年了，从开天辟地的荒芜死寂，到亲手团土造人的辛苦劳作，再到日复一日的默默守护，她熬过无人陪伴的孤独，扛过日复一日的疲惫，倾尽所有温柔，创造人间，守护人间，温暖人间。她从来没有奢求过任何回报，从来没有期待过人类的感恩，只是单纯的不想孤独，单纯的想让这片天地温暖热闹，单纯的想守护好自己亲手创造的每一个生命。世人、神奇、天道，所有人都觉得人类是被神明单方面偏爱、单方面馈赠的生灵，神明的温柔永远是单向的付出。可这一刻，女娲终于明白，所有的温柔付出从来都没有被辜负，所有的默默守护从来都不是单向的奔赴。她用亿万岁月的温柔治愈了整片荒芜洪荒，治愈了万千人间生灵。而这群渺小又笨拙的人类，用最朴素、最纯粹、最赤诚的感恩，跨越天地阻隔，温柔治愈了他亿万年的孤独荒芜。漫长岁月里，他为人类撑起风雨山河，为人类带来烟火生机，为人类熬过无尽孤寂。而此刻，人间的一束野花，一片赤诚，温柔接住了神明所有的疲惫与孤单。原来神明也会孤独，也会疲惫，也需要被治愈，需要被偏爱。世人敬她为创世女神，为她神通广大，至高无上。可这群懵懂孩童，不懂敬畏，不懂尊卑，只懂感恩，只懂温柔，把她当成最亲的人，用最笨拙的方式回馈了最滚烫的爱意。良久，静静伫立的女娲眼底慢慢泛起湿润的微光。亿万年来，历经风雨，看过沧桑，哪怕独自熬过无尽孤独，承受过极致疲惫，她从未有过半分脆弱，从未落下一滴泪水。可此刻，看着肩头朴素的花环，听着人间孩童依旧软糯真诚的呼唤，这位温柔坚韧、无所不能的创世神明终于红了眼眶，落下了温柔的泪水。神明的泪水坠落人间，化作绵绵春雨，温柔洒落大地，滋养草木，润泽山河，让人间万物愈发繁盛鲜活。他轻轻抬手，小心翼翼抚摸着肩头的花环，动作轻柔到极致，生怕弄坏这份来之不易的温柔。随后，他抬头望向脚下烟火繁盛的人间，望向那些依旧仰着小脸、满心虔诚的孩童，嘴角缓缓扬起一抹温柔到极致的笑意。这一刻，所有的疲惫，所有的辛苦，所有的孤独，全部烟消云散。那些日复一日揉泥造人的劳累，那些亿万岁月无人陪伴的荒芜，那些默默付出无人知晓的委屈，都在这一刻被人间最朴素的温柔彻底治愈。他终于懂得，自己当初一时兴起的温柔执念，终究成就了一场跨越天地、双向奔赴的极致浪漫。他创造了人间烟火，而人间烟火终究温柔治愈了神明。旁边一众高冷的先天神祇静静看着这一幕，再也没有半句打趣调侃，眼底满是动容与温柔。他们终于彻底读懂了女娲的执念，读懂了她甘愿辛苦、甘愿付出的初心。山河永恒，风云不老，可永远冰冷荒芜，毫无温度。唯有人间烟火，生生不息，岁岁重逢。有温暖，有善意，有奔赴，有回馈，是整片洪荒天地里最珍贵、最治愈的美好。从那以后，女娲依旧静静坐在云巅守护人间，依旧温柔俯瞰众生，只是眼底的温柔愈发浓厚，愈发炽热。她不再是独自孤独的创世神明，她是被人间温柔爱着、治愈着的守护者。而人间的岁岁年年，烟火百态，也从未辜负神明的偏爱与守护。一代代人类心怀善意，心怀感恩，认真生活，温柔生长，用平凡的烟火续写着这场跨越万古的双向奔赴。
其实这也是我今天想和大家分享这个脑洞故事的真正原因。很多时候，我们听女娲造人的神话，只会感叹神明的伟大、神迹的浩瀚，觉得这是一场高高在上的创世壮举，离我们无比遥远，无比虚幻。可深挖背后的真相，我们才明白，所有古老神话的内核，从来都不是威严的神迹，而是温柔的善意、治愈的陪伴与双向的奔赴。我创作这个故事的灵感，来源于生活里一个很细碎的感悟。我们这一生总是在不停付出、不停奔赴，会疲惫，会迷茫，会孤独，会觉得很多付出都是徒劳，觉得自己的温柔与善意无人知晓，无人珍惜。可其实世间所有的温柔付出从来都不会被辜负，所有的真心奔赴终会迎来温柔回馈。你默默的善良，悄悄努力的坚持，不求回报的温柔，哪怕无人看见，无人知晓，终有一天会以最朴素、最温暖的方式回到你身边。神明清净温柔创造人间，人间以赤诚善意治愈神明。这场跨越万古的双向奔赴，恰恰告诉我们，世间最好的关系，从来都不是单方面的付出与索取，而是我懂你的不易，你惜我的温柔，我为你奔赴山海。你与我满心暖意，没有谁天生伟大，所有的坚守与付出，都源于心底的温柔与热爱。没有谁理所当然被偏爱，所有的温暖与治愈，都是真心换真心，温柔抵温柔。我们每个人都是神明亲手捏制、温柔守护的泥人，生来温柔，生来坚韧，生来值得被爱。我们平凡、普通、渺小，没有通天神通，没有绝世能力，可我们拥有最纯粹的善意，最滚烫的真心，最治愈的烟火温情。我们可以用自己的小小温柔治愈身边的人，治愈生活的苦难，治愈世间的荒芜，就像当年那群懵懂孩童一样，用最朴素的方式回馈所有的温柔与守护。最后想问问屏幕前的大家，听完这个治愈又暖心的洪荒真相，你有没有被这场跨越万古的双向奔赴打动？你心里还有哪些被我们误解千年的神话故事，想要我重新脑洞重构，温柔解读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，告诉我你最想解锁的神话脑洞，我会一一查看，下期专门为你更新专属故事。喜欢本期内容的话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继续解锁更多颠覆认知、温柔治愈的奇幻脑洞故事。